要不然你刚才下去的时候可以拍一个。我们现在人在一中街，然后因为人潮比较多，刚才陪教头买完他的一些新衣新鞋啊之后，我们就在路过的地方看到了这个汉堡王，不错，汉堡王好吃啊，只是它价格普遍比麦当劳贵。嗯，有发现吗？有哎，这蛮多的。可是它的薯条比较好吃，它薯条是粗的。嗯，我吃花生双脆鸡堡，下次你可以吃吃看。我是吃火烤鸡腿培根，我是双层培根辣鸡，它里面是有两层的脆鸡肉，然后跟花生酱还有起司。哇，好喜欢在这边吃，它洋葱圈其实有点软。嗯，我还稍微有一点啊，沉浸在那个屎中。不需要。多少吓到？因为你没有想到掉下去会那么深，你是一直往下。对，它那个屎啊，因为其实水分已经被抽干了，很黏，会有一种往下吸的感觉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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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流沙的那种感觉，那是流屎。我刚才讲啊，好不好险那个 King 哦，没有开启他那个拍片人的那种拍片魂，看到我一摔下去，手机直接拿出来拍。我没有。没有，因为我看你，救命啊，大哥！阿莫，快点！然后死命的把另外一只手当你相机，快点，先把这个接走。你要再配一下音效，快点，再快点，来不及了，要管我！不幸中的大幸了，但是因为他们都知道，嗯，不然正常后面那边是比较少在走，其实我也是第一次走。我没走过啊，第一次啊，你就我是说看起来好像很陡，他看你走过去，他是要踩左边的木板，还是踩到右边？因为我跟你拿完相机，一转身就离开我亲眼看见他摔下去，第一脚就下去。嗯，好险我没有白目，想说那个是泥土。因为看起来蛮像土。如果你先下去，我们就算是先来后到啊。嗯。重点是，没有损失啊，相机没坏，手机没坏，多了一部片。你的相机后面一圆孔上面其实是死，我用手帮你剥掉。你说一圆孔这边啊？对啊，死你的那个手机啊。后面充电孔音源那边都是大片，我帮你把它拨开。我牺牲哥的手指就对了。嗯、如果是他走出去先摔，你就不会摔了，因为你就知道那边不能走。那又是不同的故事。其实我也不知道你如果先下去，我会不会马上拿手机出来。
不好说，不好说，真的不好说，这真的不好说，要看当时的状况。因为拍片的人都有一种灵魂，遇到突发状况的时候，录影先打开。对，看板上面的照片都有点落差，落差蛮大的，落差蛮小的。你叫什么宝啊？我烤鸡腿堡。我的好像就还好，我的是那个双层培根辣鸡。你是重磅系列的吗？对啊，重磅系列。我记得以前我爸他们说帮人家弄那个化粪池的时候啊，有一种会加价，人要下去。你说人要下去池里？嗯，他一定要加很像酵素的东西下去溶解。我之前看一个好像是那种国外的影片，他们要开那个化粪池，化粪池，结果里面好像气体太多了，一开啊，爆起来呢。嗯，看那个会啊，所以才会说定期要抽化粪池，不然会有沼气。对啊，你如果在那边抽烟，可能会气爆。没有，是真的会。对啊，真的会炸掉。坐在这边都会想起我们那时候十几岁的时候。来台中骑摩托车，在那个文华道会馆那边。哦，哎呀，坐在那边吃逢甲买的东西。哇，好久哦。那时候大概是20岁左右。你说用呢？你瓦特圣胶就练了。我今天有浸泡过。他我有一层防护膜。他身上有一件看不见的盔甲。死盔。你过年前不是有去改运吗？没有，他没有给你改那个塞型。不改你用车恶刷塞型弄散掉。是什么？试试看。薯球啊，就三宝啊，薯球、洋葱圈、苹果派酱，100块。嗯，你试试看。味道不错，但是里面的洋葱几乎没有那个口感。我猜它是切碎末。其实我是比较喜欢吃麦当劳，我自己的话，因为它东西这么便宜又吃的超饱。嗯，重点是它可以累积点点卡，我的点点卡累积累积累积，然后偶尔就换个炸鸡，或者是换一个套餐，对，都不用钱，可以直接换一整个套餐，我真的觉得很棒。重磅系列的，里面2块肉，有点凶啊。嗯。它的汉堡真的是还蛮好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。对啊，其他东西我就觉得还好。